当代年轻人的智能小家，门锁是会脸盲的，验证失败。智能马桶是半夜会说话的，主人您好。灯光色温是一言不合的，升降插座是反骨的，空调制热是不暖和的，因为它是正面出风，热气往上飘，经常头热脚凉，而且离近了烤得慌，离远了还冻着，所以想要舒适过冬，还得选会分布式送风的空调。我发现格力全能王贵机制冷时上风后出风，风从头顶轻轻飘下来，有凉感但无风感，吹再久也不会头疼感冒。制热时下风后出风，热风从脚暖到头，到家喝杯水的功夫，身子就暖透了。而且不管是躺着刷手机，还是在角落收拾东西，温度都均匀暖和。普通空调遇到极端天气就拉垮，天太热制冷就慢半拍，天太冷直接罢工宕机。而格力这款性能大幅升级，即使外面热到67度，它依旧正常干活不歇菜，接杯水功夫就能凉透全屋。要是遇到零下35度极寒天气，格力照样正常启动制热，开机无冷风，暖流快速扑遍全屋。如果外机结霜也不怕，格力全能王能自己用热气化霜，边除霜边供暖，外面天寒地冻，屋里始终暖和不降温。另外，它脏了还会自己洗澡消毒哦，吹的风始终干净不呛人。除了遥控器能控制，下班回家时还能用 App 提前开好空调，到家就能享受温暖。老妈出门买菜忘关空调，小程序直接远程调节，再也不用慌慌张张跑回家啦。格力全能王贵机果真名实相符，暖得快，凉得稳，还省心。这个冬天总算能在家躺平享福了。